里边工程都已告竣，等老爷瞧了好提点额。啊，这么大的工程这么快竣工，真是这位山子野老先生真神了，果然在娘娘省亲之前竣工了啊。师兄来得正好啊！师兄天分好，才情高，今天正可以展才了。啊，走走走，请、啊、请请。哦，若不设此时，一进园，所有景物都入眼中，还有什么趣味啊？对对对，要不是心中有大丘壑，怎么想得出来呢？啊！是啊，从这条小径走啊，再从那条路出去才可以游遍呢。宝玉今儿个怎么没来呀？老太太，宝二爷让二老爷叫到园子里去了。哎，到他老子跟前不是打就是骂，可别吓着他。今儿老爷高兴，不会的。出去让二门小厮哨探着，有事快来回我。是。这边看看，这边看看。主公何以提此啊？啊！欧阳修《醉翁亭记》说：“有亭亦然。”就名亦然亭好了啊。还是。还是谢玉最妙。宝玉，你说呢？要用谢玉二字，还不如沁芳二字，岂不新雅？好，好，师兄果然才情不凡，不像我们读腐了书的。主公不可拗驾。宝玉啊，再做一副七言对联。绕堤柳借三高翠，隔岸花分一脉香。好，妙，好妙。
上去啊！好好好，行行行，慢点。这些个院落的鸡案桌椅都有了，还有那些个帐子帘子陈设的玩器古董、啊、准备好了，这里有清单、啊、各色绸绫大小幔子120架，下嵌40架，帘子200挂，昨日全得了，星星毡200挂，竹帘200挂。有墨漆的竹帘子没有啊？哦，有墨漆竹帘200挂。嗯，勾起我归农之意。主公请提。杏啊，杏花村。正亏提醒了我，这里还少个酒幌。正儿在，不必华丽，就以村庄的样式做来，用竹竿挑在树梢。是了，这里不养别的鸟雀，只买些鸡鸭鹅来。杏花村犯了正村名啊。旧诗说红杏梢头挂酒旗，何不用杏帘在望四个字、哦、好个在望。村民若用杏花就俗陋了，古人有句诗上说柴门临水稻花香，何不用稻香村三个字。妙极妙极了，妙极了。无知的孽障，你能知道几个古人记得几首古诗，竟敢在老先生面前卖弄。哼，这里怎么样啊？好，不及有凤来仪多了。无知的蠢东西，你只知道朱楼画栋，阿赖富里为好，哪里知道这清幽气象，终是不读书之过。老爷教训的固然是，只是古人常说天然二字，不知是什么意思。师兄，这天然二字怎么也不懂了？这天然二字是天之自然而成，非人力所成的意思啊。这就是了，这里置于庄田，分明是人力穿作扭捏而成，远无邻村，近不复郭，背山无脉，临水无源，高无一隐寺，下无通寺之桥，怎么比得上方才所到之处有天然之理还天然之气呢？古人曰天然图画。插出去。哦，回来。再提一联，若再不通，一并打嘴。新帐绿天换阁处，好云相互采芹人。不好，更不好。
二爷今天可给老太太露脸了，做的诗比诗人都强。那些先生做的呀，全让我们二爷给比下去了。我们老爷今天啊，直瞧着二爷笑。去问你老爷还打不打骂不骂我的宝玉了。今天晚上给我和宝玉预备好酒。是。哎呀，这腿都走酸了。是啊，是啊，看着点。哎，今儿个只游了十分之四五，还有好多妙处没看呢。你看，你看，二师兄，这有凤来仪提的实在好啊。对对对对，我看还是红香绿玉最切实景啊。宝鼎茶闲烟上绿，幽窗棋罢指幽凉。二师兄，你这烟上绿指幽凉，亏你为何想来啊？还有这银城豆蔻才幽艳，睡足荼蘼梦隐香，就是放到唐宋人句子中也并无逊色。哎，主公不要纵了他，他年小，不过以一枝当实用，况且是些雕虫墨迹，四书五经举业文章才见功夫，偏偏他在这些上却不用，还跟着干什么？还没逛够，还不见老太太去，疼也白疼。二爷，二爷，你真好。